三月三号大停电，马路上的交通号志，少了电力来源，只能停工。警察紧急出动人手，每个交通干道上维持行车秩序，还有诊所店家只能够苦整的电来暂时放空。这一天突然大停电，相信民众印象犹新。但七天后，板桥江翠二次变电所馈线事故又造成了880户停电。新北市议员刘美芳表示，供电稳定是城市发展的最基本要件，供电不稳更会影响到招商这一件大事。但是呢，现在停电之后呢，你不要说外商，你连本国在地的一些企业都受到很大的影响。所以说，现在人民一肚子的火，再加上天气越来越热，还没有进入夏季就已经在开始在停电了。虽然说我们部长是说啊，不会啦，没有供电问题，可是不断的停电跳电，难道这不是电力的问题吗？刘美芳强调，电力稳定是国家根本命脉。经济部长王美花喊出了供电不足将会请吃鸡排，而她则是要拿出100杯的蒸奶。万一再无预警停电，将要以这100杯的蒸奶代替政府和民众说抱歉。所以说呢，在人民一肚子火，我们就决定要送蒸奶。如果下次板桥再停电，我们就送100杯的蒸奶，100杯的蒸奶让大家消火，所以我们就是决定下次停电，我们就送100杯的蒸奶。能源危机就在此刻，刘美芳说不要再模糊焦点。除了招商之外，紧接着夏天到来，用电量大增，届时电力够不够用，可就会有答案了。记者尤文怡板桥采访报道。